好，那我刚刚顺便就是把那个纸吹干，有没有？就是这边让它稍微干，快一点干，不然就是一直没办法继续画。对，那这个背面的话，另外一个就是说它的显色性会比较弱，就是说这个纸的背面的话，就是说它颜色会变比较灰一点点。那我们再来就是把上面的这些草，有没有？树丛啊，就是做上次的一样，把它亮暗做出来。那这边是光源处，我们就让这边是亮，然后到这边变暗。同学就可以看一下，有没有从这边亮到这边变暗。那我先调出来，就这个是黄色，就是第一个柠檬黄，然后再来这个是黄色跟肤色混，然后这个是第二个的弱黄，然后这是黄色跟天蓝色最浅的那个蓝色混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开始要做渲染的就是渲染跟做一些层次变化。那一样，先喷一点点水，让它一点点湿，然后排笔也可以先准备一下。你们从这一块亮到暗。那在纸张是湿的状况下，你就可以在画面上做很多纸上渲染，然后颜色纸上融合的混色的
方式。有没有大的同学，你如果就是在画的时候亮暗比较不清楚，怎么做的时候，记得先把轮廓的暗面、块面就是交代出来。那像我会让这一边，就是我们公园是在这里嘛，然后这一块让它亮一点，这边就让它灰一点。你们就是在屋子这里就有点像那个屋子是主角，然后这边聚光灯打在这里。然后慢慢再加到绿色，你们就是从我们的黄色、弱黄色，然后加到跟那个绿色混。那我在这里我留一点纸张的那个白，然后再从土黄色加重，有没有？刚刚是黄色加那个绿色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土黄色加绿，让它变比较暗。然后记得再把笔洗干净，我们再用刚刚讲的绿，就是这个绿，这个绿。我们现在再用这个的纯绿色，去染其他的原本比较暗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有了亮的地方，我们直接先把暗的再加出来。那暗的直接，有没有？就是直接用这一个蓝绿色，普鲁士蓝。有没有？就是在这个在调的时候，记得我们调分量多一点。
你们就最好是能让那个调色盘上面有积水，有没有？积水不是水多哦，而是水跟颜料一起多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土黄色跟蓝色混，有让它变成是灰绿色。那再一格是土黄色多一点。然后这边这一块准备要染这一块，所以这边去把它喷湿，喷一点点就好。然后后面它这边是森林，然后再混我们刚刚的灰绿色。这个纸比较滑，它就没有办法像阿奇斯那样可以干刷。那这边是干的嘛？先把屋顶整理出来。我在这个时候，就是如果颜料在纸上就是晕开啊，你只要不要太湿，它这种慢慢晕开，你都不用管它。那记得整理出屋檐。然后，但像现在这样积水的话，就是有些我就会再稍微把它刷开一点，然后整理一下树的轮廓。那这里我再用我们颜料最右边这一个蓝灰色，然后再去加深。然后这边一样整理出它的屋顶。那我再带刚刚那个土黄色，在这边做调整。那这边会比较硬，那我们就是用清水，干净的笔清水压一下。你像这里就是晕的太开了，
你看它的暗面形状就不好看，我再洗一下。你看像这个纸的话，我可能就没办法用渲染的，我之后可能就是用重叠法来整理。那这边，我们这边都还没干嘛，那我们先画屋子，就是用小支的中笔来画这边。然后呢，这边我就是再去叠它的那个暗面。那就是用我们现在这一格的案来做第二次的重叠。那我们记得把屋子外面的门框稍微勾一下，不要整个勾死，你们就让它有断断续续的，然后再把屋檐下面的阴影，可能这个蓝色比较亮一点，我们可以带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这个蓝色你跟天蓝色混，让它变浅一点，然后我们来做它屋顶的部分，屋瓦的部分。那如果像这个颜色还可以，可是我觉得就是说还是有点重，我让它跟刚刚的那个再加一点土黄色。那你也可以就是说用刚刚混的那个土黄色那个浊的再混进来。所以为什么就是说我们在调的时候可以调多一点，因为有些剩下的颜色会很好用。那记得处理屋顶的时候，左边的光，所以我们右边都是暗的。那把你的屋瓦画出来，那个记得，就是它也是一个平行线。那当然就是说，我们这边有点歪掉了嘛。那刚刚的这边我们可以再往内收一下，再去让你的屋子斜度会比较一样，你也会比较好做。你也可以就是说再这样子，我们去看你的屋顶有没有平行。那你可以先把之前打稿的屋顶抓一下，然后就不要让你的那个屋瓦是不同距离。
那有时会有画错的啊，稍微的，就是我们再把用屋瓦去调整出来。就刚刚是垂直的嘛，就是那现在就再用水平的屋瓦线做调整。所以你屋瓦的话，在画的时候不要一直线就是一样粗细，或者说就是都是实线，有没有？有时我就会断掉。有，那这些屋瓦也是一样，让它有清楚有模糊，然后有聚有散。在勾的时候，就是不要完全就是好像，全部都清楚，然后或者说就是随便勾，有没有？就重要的地方，你还是位置要对，然后那个勾的时候就是有粗有细，然后跟下面屋子的阴影再把它拉出来。然后那个我们的那个乡下的屋子啊，有些会贴春联，然后这个春联就是说它的红很重要。你可以先画亮的红，然后之后再把暗的盖上去。好。